接下来要提供给您的是台北市的交通讯息。为了要提供国内外旅游更多元的交通选择，台北市政府今年首度以北投竹子湖线加入了台湾好行的行列。车内除了以温泉、大自然还有旅游为主题外，还有大自然的特色音乐和专属语音导览服务，要带领游客欣赏台北市最迷人的自然风情。北投向来是旅客游台北的热门首选，这里蕴含丰富的人文历史及自然景观特色。为了方便游客前往，台北市政府将现行的小九公车规划为北投竹子湖路线，包括北投公园、硫磺谷及竹子湖海域步道，都可以搭乘这条路线轻松畅游。这次呢，我们特别以台湾好行北投竹子湖线来包装。那其中三辆的巴士呢，我们特别以温泉、旅游以及大自然的元素来进行车辆内装的一个改造。那车上呢还有大自然的乐音，包括了台北树蛙、台湾蓝雀以及这个阳明山木蝉，还有五色鸟等等哦。竹子湖线，我多年来旅行的经验，欢迎大家一起跟我来漫游。为了提供民众深度旅游的意愿，北市府还邀请常以公车代步的知名作家刘克湘，针对沿线景点录制专属的语音导览 QR Code， 而他也大方分享个人的私房旅游景点。私房秘境哦，譬如说十八分有一个山叫做中正山，这可能是要有年纪有一定岁数的哦，我们局长可能都还没办法。像我的话，一定都知道。从旁边还有另外一条山径可以走到竹子湖，走到竹子湖就有四五条路线。还有十八温，十八温在200多年前就有一条水圳，是在接近乾隆年间就出来了。北市府重新包装，把小九公车变身成台北市第一条台湾好行路线，不仅内装结合路线特色，更找来作家背书，希望让民众能品味不一样的北投风情。记者尤湘婷、苏玉婷采访报道。